妈呀！是他要杀我！是你杀了我妈！你要给我滚小命！小梅，你告诉妈妈，你都做了什么？你真把他妈妈给杀了啊？是我杀的。怎么了，妈？你怎么这么看着我啊？你是觉得你的好女儿又让你失望了？别，阿姨说，求求你不要把这件事情说出去好吗？幼梅这次真的错了，她错了，她知道错了，我求求你。不要把这件事情说出去好吗？你的人生是可以重新开始的。阿姨求你了，小美她真的错了，我求求你了，我把钱全部都给你，你读书也行，开书店也行，开店都行，我求求你不要把这件事情说出去好吗？我对不起你，我可以当你妈妈，我可以照顾你，好不好？求求你了，你不要说出去好吗？不要说出去好吗？啊！你说过你会保护我的，对吗？不是这样的，你们一定是弄错了，人是我杀的，怎么可能是我女儿呢？她那么乖，那么听话，她怎么可能去杀人呢？圆圆和她妈全是我杀的。高慧兰，你口口声声说你是在保护你女儿，但你知不知道，你的所作所为在害她？11年前，你让刘媛媛代替你女儿考试，从那一天起，你就已经帮她选择了一条错误的路。如果你真的想帮她，你应该引导她，让她凭借自己的努力，寻找自己的路。你应该让她知道什么是对的。你女儿走到今天，确实跟你脱不了关系。等一下，我想去。妈在哪？救我妈来救我好不好？救我妈来救我，救我妈来救我好不好？我求求你了，救我妈来救我，救她来救我！哎呦，
你们这是牛肉，还有菜吗？哎，还多着。你别整那么多，超标了啊！超出行了，谢谢老总。咱别是太难看了，还是等等齐法医。哎，齐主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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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坐我这儿来。小苏，你坐。齐法医，要是挺过审的，没什么大不了的。过了明天中午12点，你还是咱们主任法医系的这个该吃吃该喝喝吧。那个，我替韩队说2句吧。咱这个案子破了，大家都辛苦了。韩队说了，要特别感谢齐法医，要不是齐法医，咱这个案子破的没那么快。哎，咱一起敬齐法医一个啊！来，哎，都是大家的功劳。齐主任，来，多我见吧，兄弟。来。对了，柱子啊，这话说回来，你这最近这个审讯技巧是有进步啊，有点青出于蓝胜于蓝的意思啊。我当时可没这么教过你啊。我跟我哥学的。还得是我们助队，如果是我的话，早就露馅了，我肯定不行。刘媛媛的母亲曾经给刘媛媛买了一个玩偶，里面装了一个针孔摄像头。急诊说关键视频被覆盖了，修复不了。就一张截图。对，行，知道了。齐主任，结果出来了。廖云生死了，谢瑶琪还生死未卜，我们好像又回到了原点。如果谢瑶琪没死的话，今天晚上就是救她的最后机会。按照正常逻辑来说，这些受害者之间应该都有所关联。叶莹莹、谢瑶琪、李淑婷还有廖云生，原本4个不相干的人，他们唯一的交集点就是医美诊所的廖东。但猪肉铺出事那一天，廖东的不在场证明我们已经核实过了。可是现在他是唯一一个和案件有关的人。把他叫过来问问。这孩子打小就可怜，从小没了爹妈，是我妈把他拉扯大。可现在这样，我怎么跟老太太交代？他来合成之后交了什么朋友，和谁在一起？除了在学校，在外面又干些什么？你知道吗？不知道。云生这孩子从小就内向，不爱说话，害羞，也交不下什么朋友。平时到我店里，一天也说不上3句话。你知道这3个女孩，还有你侄子，都怎么认识的吗？是，也不是。小谢是在我那儿兼职，然后才认识了叶莹莹。这个女孩是小谢带来的，不过他们认识了以后，好像感情还不错，平时老在一块儿说说笑笑。有什么你就说，把你知道的、想到的，一字不漏的告诉我们，这样才可以帮助我们找到杀害你侄子的凶手。
云生呢，只有放假的时候，还有我给他打电话的时候，他才过来。不过，我觉得他好像挺喜欢小谢，我好几次看见他偷偷的在看人家姑娘。他们2个人有进一步发展吗？没有，我还嘲笑他来着。来俺们想吃天鹅肉，我说了，云生就是个害羞的孩子，他最多给小谢倒杯茶呀，买个奶茶什么的，没别的发展。他和另外2个人是什么关系？其他2个人他没什么关系，他们好像都没怎么说过话。他们4个要说同时出现我店里，好像只有1次。那一次有发生什么事吗？也没什么特别的事儿，就是3个女孩在那有说有笑的，云生突然就来了。真的假的？那前段时间还跟我……哎，姐姐，他现在推荐的这个东西很好用，能把人淡很多。然后这个女孩就再也没来过我店里了。这是廖云生的尸检报告，我们都被误导了。廖云生才是第1名受害者。死者廖云生与第1名死者叶莹莹一样，在腹部发现了模仿蜘蛛口器扎入猎物体内的创口，内脏也有被盐酸腐蚀过的痕迹。在死者的耳后也发现了疑似造成静脉空栓的针孔。不管是从手法还是死亡原因来推测，凶手都是同一个人。所以说，第1个死者是他。但是，由于尸体被福尔马林跟保鲜膜处理过，我们无法得知具体的死亡时间。但是，经过我们进一步的检测，可以大致的估算，廖云生至少死了有4个星期以上。如果按照之前齐法医说的犯案周期是13天来推算，那叶莹莹就是在他之后被杀的。现在13天这个杀人周期已经不准确了。根据李淑婷的说法，凶手提前杀了谢瑶琪，而且绑架李淑婷的时间也提前了。这到底为什么？廖云生尸体被发现的那个604房间，还有那个菜棚，小苏那边有什么新发现吗？604房间是廖云生在兽医系的同学陈华的家。陈华长期在国外，所以那个房子就让廖云生帮他看着。我们在604房间发现的一些指纹已经在做匹配了，结果很快就会出来。而那个菜棚，它的主人是附近村民赵四的。赵四1个月前在家里修房顶的时候不慎摔伤，所以在床上躺了1个多月，他根本不知道菜棚发生了什么情况。第1名死者廖云生。尸体在604房间被发现，推测死亡时间在4个星期以上，在廖云生死后的大约4个星期。我们在北山山洞里发现了叶莹莹的尸体，也就是第2名受害者。按照日历标注，凶手应该是在8月14日杀害叶莹莹，在叶莹莹死后的第3天，谢瑶琪被绑。目前我们还无法确认她是否还活着。这本身是谢瑶琪，她不会把所有的受害者都画下来吧？第4名受害者李淑婷，在一个废弃工厂获救，凶手逃逸。从凶手的行为模式来看，是从李淑婷案开始改变的。不仅仅是犯罪的周期产生了改变，就连作案地点以及作案逻辑都有所不同。前2个现场都有凶手特制的漏斗蛛网，为什么这个现场没有？如果他认定这里是他新巢穴的话，谢瑶琪应该在这里才对，可是却没有。按照李淑婷的说法，她认为是廖云生绑架的她，但廖云生早就死了，根本不可能是他做的，那会是谁呢？
谢瑶琪被绑架的时候，警方是接到了猪肉铺老板报警的电话，但是老板死了，所以就说没有人可以证明谢瑶琪被绑架了。你怀疑谢瑶琪？如果谢瑶琪是凶手，一切都说得通了。要这么说，那谢瑶琪在猪肉铺留下的头发，就是故意误导我们的。从一开始，我们从派出所到达了现场，就已经进入了他的圈套。他把所有线索都引到廖云生身上，因为廖云生具备了所有犯罪分子的特征。你看，一个可以接触到病瘤内脏的农大学生，他的舅舅廖东还是黑诊所的老板，所有受害者还都和诊所有关。按照李淑婷说的，谢瑶琪和廖云生他们是恋爱关系，那谢瑶琪就很有机会能够进入到大棚栽赃给廖云生。琪琪。最关键的是，廖云生已经死了，我们就算怎么查也找不到他。在没有发现尸体之前，只能认为廖云生是凶手。我们一直以为谢瑶琪是被害者，如果他说谎，我们所有的推断、所有的证据，全是错的。廖云生尸体现场发现的另外一个 DNA 对比结果出来了，是谁？谢瑶琪。廖云生被杀的时候，谢瑶琪还没有失踪。根据李淑婷的描述的话，他们俩在谈恋爱。那么他的 DNA 出现在604，也不奇怪。谢瑶琪是凶手的可能性更高了。凶手如果是谢瑶琪，那李淑婷她所说的，又是真的还是假的？他给我看了几幅画。什么画？是琪琪，他画的琪琪，琪琪死的样子，死的特别惨。李淑婷呢？还在医院吗？没有，送她回家了。她说她没事儿。这样，我们去找她，当面对质。他们俩当中一定一个有问题。行，行，支队，走。上次我就送她到楼下，她自己上来的。304。这个。李淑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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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凶手会不会又找上他？让开！找谁呀？啊，你好，我们找李淑婷。谁？李淑婷。这个。你见过这个人吗？他不住在这里吗？这里就我一个人住。谢谢啊。韩风，朱队，是李淑婷，是李淑婷一直在误导我们。韩队，朱队，我已经查过李淑婷在医院留的资料了，除了你们刚刚去的假地址，还有李淑婷在医院留的联系方式和紧急联系人，全部都是假的。全是假的？你是什么时候想到的？我也是刚刚才想到。小希，你能查到小苏送李淑婷回家之后，李淑婷去哪儿了？马上去查。小苏，老万呢？他在农业大学询问廖云生的同学。
喂，老万，特别注意一下那些学生里面有没有人见过李淑婷。好。我第一次见到李淑婷的时候是在派出所门口。他本来打算要进去，可是他没有进，他还企图想说服我说是谢瑶琪只是失踪躲着他的父母。你刚才看到他爸妈了吧？农村人观念比较保守，这哪能接受自己女儿脸上一直动刀子啊？所以琪琪一直躲着他们俩。估计琪琪根本就没消失。我们找到了诊所的地址，他兼职的诊所在什么地方？你就个名片。我们就是从名片上的黑诊所查到了廖云生。如果李淑婷真的是凶手的话，那么他从一开始给我们的线索是，就准备把一切都推给廖云生。这样你的推断就说得通了。不仅仅是我，这个局里，甚至是兰子走后遇见的任何一个人，都有可能是凶手。我们肯定会去调查每一个有嫌疑的人，但是目前，你的嫌疑最大。尸检报告当中，兰子的胃里有没有糜烂性出现？他的胃里有没有发现什么异物？请继续你的推论。一个死于氰化钾中毒的人，你们却找不到凶手是在什么时候、什么地点下的氰化钾，那这说明氰化钾早就在兰子体内了。你的意思是，没有凶手，邱兰子自己毒死自己？你们之所以会在那瓶水上验出我的指纹，那是因为那根本不是兰子该喝的水。朱队，朱队，齐主任怎么说？他认为氰化钾早就存在于邱兰子的体内。他怎么知道的？报告不是刚刚才送你去吗？你知道有一种办案的方式叫隔空办案吗？就是人没有到现场，但可以根据现场的状态以及尸体的状态还原真相。说是少数的法医可以做到这一点，齐死者就是其中一个。高原，去实验室查一下他用过的器具，跟邱兰子手边那瓶水做下比对。好，我也去。你特意调过来，是和以前的事有关吗？你跟踪江飞，又去夜店，还去医院找李一起，你到底要干什么？我已经说过了。你没说实话。韩风，你真的相信我会杀一个刚认识不久的实习法医吗？你心里清楚，不可能是我。我相不相信不重要，重要的是我要查出真相。既然他已经开始协助查案，你们是不是可以考虑一下，把我们调查出来的部分信息，适度的让他知道一些？这样的话呢，可以尽快找到凶手。好。高法医，哎，麻烦你帮我们检测一下齐主任的水和泡腾片，有结果告诉我们。好，好，谢谢。韩队，朱队，结果出来了。报告上显示，两个人喝的水里都检测出了对方的唾液。
所以秋兰子误拿了他的水。对，兰子死前喝的那瓶水应该就是齐主任的苏打水，而齐主任的包里只是普通的矿泉水。好，先走了。不对，不对。你们现在应该已经知道，那瓶水上为什么会有我的指纹。我想知道你为什么说氰化钾早就存在于秋楠子的体内。兰子平时应该有用药的习惯。兰子的包里的确发现一瓶胃药。什么药？奥美拉唑。事情还发现了什么？胃里发现了2个药物胶囊，外壳有被融化的迹象，其中有一颗有破损。最后一个问题，兰子的药瓶里还剩几颗？还剩1颗。我知道凶手是怎么杀死兰子的。兰子服用的胃药奥美拉唑是一种肠溶胶囊，它因为会损伤胃部，所以不会在酸性环境下溶解，而是会通过胃部进入碱性环境的肠道内吸收。但是，它却在兰子的胃里发现有残留。为什么？秋兰子误拿了你的水，喝的是苏打水，加速了胶囊的溶解。肠溶胶囊的外衣是缓释的，应该在4到12个小时起作用。但如果喝了苏打水，那么这个时间就会大大的缩短。所以氰化钾是藏在了秋兰子胃药的胶囊里。兰子胃里发现的2颗胶囊，其中1颗有破损。我相信，凶手在往里面塞氰化钾的时候，应该也发现了。胶囊的外壳被苏打水溶解了一部分之后，里面的氰化钾会直接与胃黏膜接触，强腐蚀性一定会造成胃黏膜的糜烂性出现。怎么证明？秋兰子的药瓶里还剩1颗药。小苏，不好意思啊，赵医生，本来跟和珅的合作都要结束了，听说你要出国了，还要麻烦你回来帮忙。没事儿，你们有需求我肯定会来的。出什么事儿了？要我检测什么？戚主任之前推论，死者可能服下了含有氰化钾的奥美拉唑胶囊，但因为误喝了苏打水，使原本应该在肠道里溶解的胶囊提前在胃里溶解。胶囊的外壳已经在死者的胃里找到。所以这次麻烦你过来，是需要帮忙检测一下死者药瓶里仅剩的1粒药丸。我来做。麻烦了。邵医生正在检查药丸呢，结果估计还得一会儿。把所有证据都比对好，不要遗漏细节。在这儿等。好。奥美拉唑的服用方式是1天3颗，早1颗，晚2颗。如果凶手的目的是要确保兰子死在当天的夜里，那他就一定要保证兰子在晚上吃下的2颗药丸当中，至少有1颗是带毒的药丸。如果凶手只毒1颗，那么兰子有1/3的概率会在第2天早上才吃下带毒的药丸。如果凶手毒3颗，那么他就一定会在药瓶内留下1颗带毒的药丸作为罪证。所以，毒2颗，
对于凶手来说是最优的选择。如果秋兰子把2颗带毒的药都吃下，剩下的那颗药我们就检测不出证据了。兰子将2颗带毒的药丸全部吃下的概率是1/3，也就是说，凶手也只有1/3的概率不会在药品内留下罪证。所以我们只能赌剩下的那一颗。结果出来了，药瓶里的胶囊确实含有氰化钾，跟齐主任之前的推论是一样的。齐法医，你暂时摆脱了嫌疑，可以离开了。朱队，我想参与办案，找出杀害兰子的凶手。而且，江飞的尸检报告也有问题。江飞跟秋兰子的案子，恐怕需要你回避。我想看江飞的尸检报告。局里不止你一个法医，不是每件案子都要由你来。进来。白局，齐思哲摆脱嫌疑了。对，他还查出了邱兰子的死因。齐思哲是一个优秀的法医，他也很知书达理，所以对于你们对他进行审讯的必要性，他不会责怪你。对了，白局，您知道他的过往吗？他出了很严重的车祸，当时我还以为法医界会永远失去这个人，可我没想到，他用了1年的时间做到了普通人3到5年才能达到的复健效果，可想而知，这个位置对他有多重要。但是他又是一个固执的人，韩风也一样。你们3个当中呢，你是最冷静、最理智的，所以我希望你把他俩能够凝聚在一起，好好办案。小西呢？我让他去查788夜店视频了，我觉得还有一些疑点。我们在邱兰子的胃药里检测出了氰化钾的成分，能够近距离接触它，并且能够随时调换它贴身药物的，我们有理由怀疑是少用多了。秋兰子曾经也提到过江飞尸体上有疑点，回头让高法医重新检查一下他的尸检报告。小苏，扩大范围调查秋兰子、江飞、李一奇周边的人物关系，尤其是秋兰子。好。韩队，有什么要补充的吗？可以，先这样。小新，怎么样？找到了，
在李一奇案发生的前2个礼拜，我发现齐法医曾经出现在788夜店好几次。我交叉对比过几段监控，发现齐法医出现，江飞都在。看起来，齐法医应该是在跟踪江飞。朱队，这是齐死者的资料。他2年前发生了很严重的车祸，他车上一名女性乘客当场死亡。朱队，他还有什么问题吗？你先去忙吧。好。你为什么来？为什么跟踪李一奇和江飞？你知道为什么？因为跟小飞的死有关。原钻。你是为了原钻案才来的？江飞的死不是意外，是他杀。江飞的尸体是在中午11点半左右被发现，尸温与室温相同，22度，胸口处有点状、方块状的痕迹，呈鲜红色。尸体侧面的尸斑呈片状，暗红色。有什么问题吗？鲜红色尸斑跟推断的死亡时间有冲突，室温下降速度属于异常，这存在2种可能：第一，凶手有意要混淆死亡时间；二，凶手的行凶手法会影响尸体的温度。我认为2的几率大于1，因此，我猜测江飞很有可能冻死，在江飞自己家吗？可是他家并没有这样的环境啊。有一个地方可以。不可能，这太小了。凶手如果是将江飞塞进冰箱里，那么江飞的尸体上一定会留下很多伤痕以及痕迹。但就目前来看，尸体上并没有这样的伤痕，有的只是尸斑。尸斑是血液受重力作用于低下部位产生的痕迹。江飞当时死亡的时候是侧卧，所以尸斑应该只会形成在侧面。但是你看这儿，江飞的胸口处却出现了鲜红色的斑迹。还有，江飞死亡的时候，身上的衣服全是皱褶。他这个衣服怎么像湿了又干了呀？包括他的手指以及脚趾都出现了因为长时间泡水在渗透作用下才会出现的皱褶。
江飞本就是不修边幅之人，他的衣服褶皱也不奇怪。我们发现尸体的时候，发现浴缸底部有些水，他的皮肤褶皱应该就是泡水导致的。那按照你的推论，当时他的手指、脚趾并不会接触到浴缸底部的水，不应该有褶皱才对。但实际情况并不是这样。所以江飞不是冻死在冰柜里，而是在浴缸里被冻死的。江飞家的浴室那扇窗户一直都是开着的。尸体被发现的时候，冰块虽然已经融化了，但是尸体上却留下了冻伤的痕迹。他胸口这片鲜红色的斑迹，就是最好的证明。这也是因为在低温情况下各脏器衰竭而造成。从现场的痕迹来看，所有情况符合齐法医说的。知道了。所以韩芳，你现在愿意相信江飞的死不是意外，是他杀了吗？假设齐法医的推论是成立的，那我们就应该验证一下，看这个地方有没有第二个人的痕迹。再仔细搜一下。我想跟您多学着点，早日成为跟您一样的好法医。朱队，江飞的案子有没有什么新的进展？你都摆脱了嫌疑，为什么还要查江飞？我知道你很关心江飞的案子，还有李一奇的案子。我也知道你有能力带我们接近真相，但是至今为止，你也没有向我们解释清楚，在这两个案子当中，你出现的巧合，包括这一次，你为什么会独自去查江飞？我希望你回答我的问题，并且在我信任你之前，我不会回答你任何与本案相关的问题。朱队，我是一名法医，当死亡发生的时候，只有法医可以替死者说出他们死前究竟经历了什么。而且，我相信，不管是谁，即便是像江飞这样的毒贩，他们也有权利得到一个真相。我在江飞的案子看到了他杀的可能性，所以我一定要查出真相。但是他又是一个固执的人，韩风也一样，所以我希望你把他俩能够凝聚在一起，好好办案。所以江飞的死亡时间是在凌晨4点多。
对，如果江飞是被冻死的，那么他尸体的温度本来就比正常的要低，所以相对的降温时间也会缩短。韩队，江飞被冻死是齐法医推论的，让他给我们讲述一下吧。现在只知道江飞是被凶手冻死的，但是没有任何线索可以找到凶手。凶手在江飞醉酒的情况下，让他吃下头孢，造成双硫仑样反应，并且在他昏迷的时候以冰激动身体，导致全身各脏器，尤其是心脏衰竭而死，说明凶手对人体机能有一定的了解。高法医，第一次解剖化验之后，胃里的食物残渣具体有些什么？胃残渣里有9个红肠，没有头孢。但是江飞家桌子上的头孢已经是打开的，且药理检测验出了有成分。红肠没有被消化，这说明死者生前最后吃下的食物就是红肠。现场有找到把刀吗？没有。红肠有被刀切过的痕迹，却没有找到刀，会不会被人拿走了？江飞的尸体上没有任何的外伤，就算有刀，也不可能是凶器。凶手为什么要把刀带走？你们在现场做卢米诺了吗？江飞身上没有外伤，凶手却必须从现场把这把刀带走，那就表示那把刀刺伤的不是死者，是凶手。这如果不是江飞的血，就只能是凶手的了。为什么没有让齐法医来做血迹对比？比对结果出来了，资料库里没有符合的记录。谢谢啊。目前这几起案件的时间顺序是：7号晚上，邱兰子跟着我们一起去参加了788夜店伤人案的调查。紧接着，他跟高法医还有齐法医一起去做了离奇血液检测比对工作，一直到隔天。第二天中午，我们发现了江飞的尸体，邱兰子随后到了现场。当晚，他同齐法医还有高法医对江飞的尸体进行了解剖。我们在邱兰子的胃部发现了胃药的肠溶胶囊残片。按照药物溶解的速度以及时间线来推演，邱兰子服用胃药的时间，应该是在解剖完江飞的尸体之后，到他死亡的这段时间之内。邱兰子第一次离开分局遇到我的时间是晚上9点左右。 2个小时后，我接到了邱兰子的电话。邱兰子说，发现了江飞尸体的线索。10分钟之后，我跟韩队赶到法医办公室时，就已经发现了他的尸体。胃药是在他的随身物品中发现的，他平时的东西都放在更衣室的储藏柜里。那边监控有什么新发现吗？更衣室那层没有监控，那边进进出出都是下班的人。而且白局的意思是，先不要扩大调查范围，先小范围锁定嫌疑人再说。 那么，邱兰子最有可能服下药的时间是在离开分局到再重新回来这中间，只是我们不知道他去了哪，见了谁。江飞呢？
大家不要忘了，邱兰子在临死前说是有江飞死因的信息。江飞是喝醉了回的家，他在哪儿喝的酒，跟什么人喝的酒，查出来了吗？他不用移动支付和刷卡，都是用现金，所以很难查到他的消费记录。这种人是这样的，生怕留下什么线索。老万，你跟我去酒吧查一下江飞在喝酒之前的行动轨迹。小西，你们去查一下邱兰子离开分局以后都见过些什么人，我们分头行动。好。照韩队说的做。韩哥，就是。别介啊，韩哥。这老板，这都正规经营，正规经营搞得神神秘秘的，进来还需要人带，这你就不懂了吧？这是噱头，只有人带才能进来，才会有更多的人想进来。有头脑。既然进来都需要人带，那前天来过什么人你都应该知道吧？警官，我这每天这么多人，我怎么记得住啊？带我们去监控看。警官，你得有协查通知单。协查通知单是吧？我现在给我治安大队的同事电话，让他们来协查一下。哥，你想看啥我都给你。我们查了江飞的社会关系非常的复杂，他在全国各个城市都生活过，像他这样的贩毒人员会有很多的仇家。如果单纯从杀人动机来看的话，嫌疑人就不会少。这个是我们看了他那个影片的账本，上面光是吸毒人员就高达40个，这还不包括买仿真枪、血浆和违禁药的。处队，这是你要的邱兰子的手机。有什么发现？我查了邱兰子的通话记录，她从9点离开分局后，5分钟内接连拨通了4通电话，而且都是打给同一个人。打给谁的？是一个化学工厂实验室，但当时是下班时间，他打的又是总机，所以具体联系谁还查不到。一定要查到这个工厂跟邱兰子到底是什么关系。好，朱队，你们查过邱兰子的手机了吗？小西刚才拿过来了。我看了邱兰子离开分局前后的监控视频，她一直在刷手机。我想起韩队那天跟我说，他在见到邱兰子的时候，邱兰子也在焦虑地刷手机。他手机里面一定有什么线索，只是他当时还没来得及告诉我们。停。跟江飞喝酒的那个女孩叫什么？哦，江飞给我们介绍过这姑娘，我记得叫张璐，喜欢穿洛丽塔，跟江飞关系很密切。他用手机拍摄江飞的尸体。解剖室不是不能带手机吗？他这么做也许有什么隐情。你们看这最后3张，前2张是拍摄的江飞手臂上的纹身，1张没有黑光灯，1张有黑光灯，而最后1张拍摄的是他手腕上的皮肤，而且前2张拍摄的时间是一致的，最后1张间隔了20多分钟。他为什么要间隔20多分钟，又拍摄1张手腕处的皮肤，而且没有黑光灯？他究竟发现了什么？那个瑞奇大厦旁边这个夜店里边有玩东西啊，我正好过来办事撞上他了。你甭客气，都是自己人，请我吃饭啊。老万，辛苦了。
啥可辛苦的？我是朱队嘛，非让我跟你一块出任务，没什么可辛苦的。秋兰子拍摄这些照片的时候，我有看到，但只看了一眼我就离开了。当时我跟赵医生在隔壁房间做毒理检测的取样。如果戚主任你也离开了，那么解剖室里就只剩兰子一个人。不过他拍照的时候，有问过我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应该是之前受过的伤，或者是吸过纹身留下来的印儿。不对，这好像是荧光纹身。2张拍摄左手小臂的纹身，1张原色，1张黑光灯。如果按照前2张的拍摄逻辑，那么应该还有1张黑光灯的照片。这个江飞手机里有很多他和不同女孩的合照，其中有一个就是咱们一直在找的这个张璐。张璐24岁，家住合成新华大道无机化学研究所实习研究员，本科是化学专业。他和邱兰子认识，2人是高中同学，所以一起租房子，做过短暂的同屋。我们查到的通话记录里，邱兰子最后打的电话就是打到张璐的工作单位。你说看到张璐和裘兰子那天吵架是吧？是的，我确实看到他们有争吵，不过具体吵什么我也没有听清。当我走的时候，看到那个女孩身体不太舒服，吃了些药。你确定邱兰子当时有吃药吗？我确定的。张璐人呢？韩队，已经根据您给的信息全程布控。你好，身份证、驾驶证出示一下，后备箱打开一下。你是张璐吧？张璐，请你配合调查。张璐，24岁，合成无机化学研究所研究员。7月7号晚，你是不是和江飞在云金大厦地下酒吧喝酒？是。然后你就跟他回家了？没有，我喝了几杯就回自己家了。有人可以证明吗？证明？什么证明？我一个人住，能有什么证明？那就说明没有人可以证明你当晚是在自己家过的夜。你最后一次见江飞，他是个什么状态？那天他好像感冒了。你感冒了还叫人出来喝酒？你听没听说过头孢配酒，一带就走？那是头孢配酒，天长地久。食指的伤怎么来的？做实验割伤的。邱兰子去实验室找你说了什么？他跟你们说什么了？他不在这实习吗？你把他叫来，我跟他对质啊。邱兰子已经死了。是不是你杀的？死了？他怎么可能？
张璐，现在怀疑你是江飞、秋兰子被害案的重要嫌疑人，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如果张璐的血迹跟我们在江飞家采样的血迹吻合，那他就最有可能是杀害江飞的凶手。我没有杀人，我没有，我真的没有。你就老老实实回答问题。老子跟你说什么了？他跟我说，江飞死了，他在尸体上看到了我的名字。怎么样？稍等一下。朱队，比对结果出来了。韩队，对上了。小苏，抓人！小西，解开，是他。我不是，我没有杀人，真的不是我，真的不是我，真的不是我！我说了，我没有杀人，真的不是我，真的不是我！我求求你们了，不要抓我，真的不是我！我说过了，装错人了，真的不是我，真的不是我，真的不是我！你们装错人了，真的不是我，真的不是我！我们抓错人，凶手不是他。原作案已经结束了，你只是不愿意面对现实。小飞的死你根本就没有查清楚。比起江飞，他们就是当年那个案子的线索。站住！别忙！这有一个洞口，那个被绑架的女孩很有可能被带进去。凶手故意布局，想要诱导我们对死亡原因做出错误的判断。他对药理、解剖，甚至是公安局内部的办案流程都非常清楚。你的意思是，凶手是自己人？灵魂为何斑驳？因为你只看见污浊，蒙蔽自己，这罪恶沉默。借口为样堕落，别怪下我的诱惑。不听不见真相才是我。你说他。